不只是一次简单的行程安排。镜头背后有资本的算盘、经纪团队的排兵布阵、粉丝应援的动员和平台舆论的温度计。当回京或回沪成为热搜词，代表的是一场看不见的博弈正在进行，谁掌握话语权，谁能把危机转为新一轮曝光，谁又可能在舆论审判台上失去代言与资源。回溯肖战227风波可以看出，粉丝的集体行动能瞬间放大某一事件至全网。2020年因同人文举报等一系列操作，相关平台与话题被推到舆论风口，外网平台 AO3 一度在中国大陆被屏蔽。这一连串事件改变了公众与监管对饭圈行为的认知与容忍度。事实与情绪交织，个人、平台与国家监管共同塑造了事后生态。流量早已不只是粉丝数量的游戏，它直接等价于商业价值、音乐销量、代言、档期资源和资本运作。顶流艺人的每一次发声或付出，都可能被粉丝以消费行为放大为经济奇迹，同时也可能被外界解读为刷榜应援背后的组织化操作。这既是明星力量的体现，也是行业治理难题的根源之一。媒体与财经分析多次指出，流量背后夹杂着消费动员与资本赌注。北京代表政治、资本与传统主流媒体的话语场，上海则代表商业体量、品牌与国际化资源。当艺人被拍到回京或回沪，舆论往往会从回家出差上升到付出资源流向的推演。团队会利用时间点和地点制造节奏，先低调试探，再逐步放量曝光，让媒体和粉丝在既定节奏中共同完成复工脚本。饭圈已成一支结构化力量，站位分明，传播迅速，善于动员。与此同时，反粉或抵制者也在网上自发组织，形成对冲舆论的另一极。两股势力在社交平台上反复拉扯，任何一次回京回沪出现的细节，比如一句话、一个镜头，都可能被放大成冲突点，进而影响品牌与平台的态度。微博、短视频平台和榜单规则并非中立，平台的排序、热搜机制和封禁策略在关键时刻决定信息能否放大或被压制。经纪公司与媒体关系团队会根据平台态势调整发声时机，选择封面、排片、采访或公益活动以改变热度走向，这是一场时间与信息的博弈。品牌常常选择在舆论未定时保持沉默或短期下线，因为代言人的任何负面都可能以秒为单位转化为品牌风险。顶流的流量能带来短期爆发式转化，也可能带来长期不确定性。因此，在回京回沪背后，我们看到的是品牌对曝光收益与舆情风险的精细算计。对于艺人本身，选择回到一线城市公开活动，意味着接受聚光灯与舆论审视。刻意低调可以避免被过度消费，但过久的沉寂又会让市场资源流失。艺人和团队必须在曝光与保护之间找到微妙平衡，通过公益项目、行业对话或作品路线来重建可控的公众形象。经历数次事件之后，监管层开始重视饭圈乱象对社会秩序与未成年人的影响，开展了清朗系列专项整治，明确整治粉丝圈内的暴力拉踩、刷榜等行为，并对平台功能进行规范。此类政策使得回京回沪的节奏不再仅由市场与粉丝决定，还有法律与平台规则的边界需要遵守。面对同一事件，不同群体会依据情感、信息来源与既有立场快速分化。部分观众以保护艺人为主，另一些观众则强调行业公正。这种分裂决定了回京或回沪曝光后的舆论走向。若多数中立媒体选择质疑，舆情易转冷；若平台与权威媒体给予正面解读，艺人复苏路径则更顺畅。危机来临时，常见路径包括沉默观察、律师函辟谣、公益正面曝光与发布新作品。以肖战为例，复出过程中的作品发布与公益行为，配合粉丝的消费能量，让话题从负面逐步转向作品讨论，尽管争议并未完全消失。复苏路径通常是作品加公共事务的结合，通过实际重塑公众信任。
肖战发布光点时，粉丝的消费行为迅速将单曲推向高位，显示出流量动员的强大能力。但与此同时，刷榜组织化购买等争议也暴露出这一模式对行业秩序的冲击。流量能救场，也能绑架议题。当讨论从作品本身转向购买手段与伦理，公众评价会变得复杂。相较于高强度的舆论中心，王一博及其团队在面对所谓实名举报或税务传闻时，更多采用法律与声明相结合的方式澄清与维权。近年有关于顶流被实名举报的案例在网络上流传，但许多截图与材料被查证存在造假或可疑痕迹。艺人与公司通过律师函与平台投诉来遏制谣言扩散，显示出在流量时代下，法律工具成为重要的防护手段。当下的文娱生态可以抽象为粉丝工作室、平台、监管三角博弈。粉丝提供能量与流量，工作室组织资源并制定付出策略，平台与监管控制信息通道与边界。任何一方策略的微调都会在舆论场上引起连锁反应。理解这套博弈，有助于我们看清每一次回京回沪背后的真实动因。监管的介入、平台规则的调整与公众理性消费的呼声，正在逐步改变为流量论的生态。行业可能回归更多对作品与专业性的考量，资本也会重新评估短平快流量带来的风险。这对艺人职业发展提出更高要求，既要会制造热度，也要能靠作品与职业素养长期留住观众。作为个体观众，我们可以选择被情绪左右，也可以尝试回归作品本身的评判标准。支持喜欢的艺人固然正常，但在消费与传播时多一分理性，少一份盲动，既是对偶像负责，也是对整个文化生态负责。理性的粉丝文化才有助于行业的健康发展。对于艺人和团队，面对危机，要有明确的危机公关节奏，优先保护未成年粉丝与公众利益。对品牌与平台则要及时沟通，争取理解与支持。对于公众人物，职业与私域边界的界定也将成为长期议题。越早建立透明合规的财务与团队机制，越能在风口来临时稳住阵脚。回京与回沪是表象，真正值得关注的是艺人如何通过作品与职业操守重建公众信任。流量可以成就一时，也能毁掉一切，唯有扎实的创作、合规的管理与理性的粉丝文化，才能让这个行业走得更远。谢谢你看到最后，如果你喜欢这类深度解析，请点个赞，关注我的频道，并在评论里留下你的观点。你如何看待回京回沪的象征意义？你支持流量优先还是作品优先？我们下期见。在如今这个流量为王的时代，回京与回沪已经不再只是地理上的选择，而是象征着艺人如何在资本、平台和舆论三重压力下找到平衡。每一次公开行程背后，其实都在释放一种信号：艺人准备好重新面对大众了吗？团队是否能通过精准的策略把危机转化为机会？而粉丝和路人又是否愿意重新给予理解与支持？归根结底，一个艺人能否走得长远，靠的绝不仅仅是一次热搜或一场盛大的粉丝应援。流量可以在短期内制造辉煌，但长期维系人心的，始终是作品与人格魅力。肖战凭借影视作品与舞台剧逐渐恢复口碑，王一博则通过多元作品与稳健态度逐步拓宽领域，这些都是流量之后真正的硬实力。同时，回到真实意味着艺人必须摆脱虚假数据与盲目追捧的桎梏，向公众展示更真实的一面。真实不仅是人设的朴素表达，更是对作品的用心，对社会责任的担当。当观众看到的不再只是冷冰冰的数据，而是一个有温度、有实力、能贡献优质内容的艺人，才会真正给予长期的支持。我们作为观众，也需要不断提醒自己，理性的支持比情绪化的狂热更有价值。与其盲目追逐流量话题，不如去关注艺人带来的作品与努力。流量或许决定了曝光度，但作品才能决定能否留下印记。未来的娱乐圈需要的不仅是顶流，更是能代表时代价值、留下艺术沉淀的创作者。
所以，当我们再次看到王一博回京肖战回沪的新闻时，不妨问问自己，我们在期待什么？是下一个热搜话题，还是一部真正值得铭记的作品？答案或许决定了娱乐产业未来的走向。